周玉蔻确诊，硬说自己做快筛都是阴性，更自曝万方医院加医科主任亲自到他家一对一帮他重新做 PCR， 网友怒呛：大安区又确诊者呼吸困难，医院不收，结果你周玉蔻乱做快筛，测不准就有专人到府服务。网友无奈，抿嘴皇帝命，百姓贱命。严重的时候，那没有人理我，连120、920救护车都没来。可是人家因为有关系，然后就没关系，就可以医生到家里去。你开什么玩笑？ 医政府规定要医师到府做PCR，除非是行动不便、卧床或是失智的人，周玉蔻到底符合卧床或失智的哪一项嘞？可以享有这么样的一个特殊领域哦，然后只能说。 人有办法有背景就是好，到底是谁给周玉蔻特权？周玉蔻说台北市卫生局同意，但市府把锅甩回去。亲自到他家，为他来做裁剪，请问这不叫特权？什么才是特权？你认为这是不是特权？这个跟台北市政府无关，那是疾管署。为什么没有关系？就有资源呢，这皇后级的防疫。周玉蔻强调自己没特权，但当老百姓大排长龙等裁剪，周玉蔻快筛测不准，竟然有医师到府PCR，这差劲未免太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